小伙伴们还有月饼们你们好，我是沈月，对，你们应该都认识我。没想到这么快又迎来了两周年，又一个是应该，我感觉去年录一周年视频的时候，这好像还在前几天的事情，这么快又到了两周年。很开心能和你们一起度过这两年。哦，你们给我做的视频我刚刚看了，就刚刚看的，非常的感动，就是把我所有的回忆和瞬间都剪进去了，让我也看到了自己一路以来的成长和变化。真的辛苦你们了，辛苦你们为我做了这么多事情，很感谢你。今年也会是要好好努力表现的一年，希望大家都一起快快乐乐的成长。谢谢你们，我去拍戏啦。今年我也会，虽然不知道说什么了。国庆快乐。好奇怪哦，祝他们两周年快乐，祝我们两周年快乐吧，祝我们在一起两周年快乐。